生长在一个算是新庄台北县的新庄那个小地方哈。那新庄当时呢是有一个庙口，那我们那个庙口每年都是相当热闹的地方。那我父亲其实我们会住在那边，也跟我父亲从事的行业有关。我们家我父亲是上祖传的道士哦，我们都一直在这一块方面，从我爷爷啊，我爸爸他们都是从事在做道士，所以呢，小时候我们家境并不是很好。我爸爸他7岁就开始做道士，可是因为他像我爷爷，他过世的很早，所以他7岁开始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一直到结婚啊生子，所以对于当时来讲，整个大环境呢生存都不是那么容易，所以对于他的工作来讲，事实上我们也是没有固定的收入，所以我从小就看着我爸爸就是很辛苦，一直在找工作，然后我们每次都是有一餐没一餐的。我们以前就是一个橘子全家分，一人只能吃其中一小片而已，不像现在的环境说小孩都多到东西都不想吃丢在那里，所以在这个成长过程中，我们一直很珍惜我们家的小孩。我有兄弟姐妹，我们总共4个。我妈妈生了2个男的，2个女的。那我们这小孩子呢，每一个人其实都算起来是还蛮，那我爸爸还蛮觉得很乖啦，因为每个人看着环境不好生长出来的孩子，其实几乎不太会变坏。那现在小孩可能是环境太好，我觉得可能这样子导致他们真的不太珍惜现在所拥有的。那我的父亲就是一直到民国大概60年，那时候整个大环境变好以后，渐渐的我们的生活环境受到改善。但是因为当时我有一位哥哥，其实我小时候跟我哥哥感情很好，可是在我读1年级的时候，我哥哥去世，就好像是叫做白血球过多症去世。其实他的去世对我的打击算蛮大的，所以我一直到我现在回想起来，我大概我的国小跟我的国中，在我的生命过程中是空白的，因为我一直没办法接受我哥哥去世的这个打击，所以我一直在没办法回想起我那段日子是怎么过来的。那因为后来又有弟弟妹妹相继又出世了，所以渐渐的，也许一直到高中的时候，我才整个心灵才恢复到属于正常的状态下。那在高中那时候，我就很积极的在除了说我上课，那我们学校有那种叫做福利社，那我也很努力去争取福利社可以可以去课后可以去上班的地方，因为我从小就还蛮喜欢赚钱的，所以我一直在从这方面说，因为我珍惜说每一分钱得来不易，尤其是看我爸爸这么辛苦，我一直觉得说我自己要更努力去让自己独立，让我爸爸减少负担。所以我在高中开始，我就一直在就是陆续在打工，从打工到我毕业上班为止。也因为这样，所以我的小孩我还蛮严格规定，他们高中开始就要打工，所以他们也是从我4个小孩都一向很独立，也就是从这样训练来的。那我的毕业后，我就有考进宏基，那时候当年叫宏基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就是现在的宏基电脑 Acer。那我一直在公司里面，进到公司我才认识我先生，那我们就一起民国76年结婚。结婚就也是，其实我先生家境也很不好，所以说当时我们要结婚还蛮挫折的。我奶奶一直不同意，我奶奶认为说，因为当年我们到民国70几年的时候，我们算家境已经算蛮中上的，因为
那时候整个环境都变得很好。可是对我先生来讲的话，那时候我的公公他是水泥工、水泥小工，所以他也就是那种赚的都是死薪水，然后也是有人教才有的工作。那我先生他们这边就是环境并不是很富裕，所以我奶奶一直很不同意我去嫁入这样的家庭，尤其她又是独子，她上面2个姐姐，下面2个妹妹，有这么多的大小姑存在，对她来讲，她觉得我可能没办法承受这个家庭。后来我还好，我妈妈还蛮支持。我妈妈说，人不能看现在，你要看的是孩子的本质好不好？所以也因为我妈妈的支持，还有我爸爸的支持，所以我奶奶才最后同意把我嫁给我先生。那我觉得说，我一直常常笑着跟我先生说，他以前是那个没有被磨光的那个明珠啊，所以我能够把他发现这一块，是知道他后来的发展性真的是很好。那嫁给他以后，我们的其实我婆婆是一个，算是人家都说，就是等于是家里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主导权在我婆婆，所以当年我跟我先生赚的薪水，我们都必须交给婆婆，我们不会就是让这个家，因为坦白讲，当年我们进宏基2个在宏基上班也没有多少薪水，都是6万把块而已，但是就是全部就是要让婆婆有家用，所以几乎大部分都交给她。我记得我前5年有一年是我生日，然后我先生就跟我说：“老婆，我们不要过生日好不好？因为我们全部的存款只剩500块，那时候我已经生了老大。”后来我想，这样的日子不行，我不能再过这样这样子，太没有生活会没有那种让我有安全感，所以我跟我先生我就开始去在公司以前有所谓的标会，所以我就开始去标，就是酒会啊，然后呢就开始这样子一会找过一会，然后就就渐的把我自己的生活去做一个改善。然后到了我的小孩，渐渐的就是每个人在高中的时候，我也是跟他们说，你们要自己到高中以后开始独立出去，就是只要寒暑假去打零工，就是去打一下工，因为也必须要支付起自己的零用钱。所以我4个小孩在从读大概高中开始，我除了学费支付以外，我不支付他生活费，我也不会管他，我就是尽量不去干涉孩子们怎么样过日子。所以我们家老三曾经老师就看不下去，打电话说：“妈妈，你都没有给小孩钱吗？因为他好像都只有吃面包过日子。”那我说没关系啊，他吃面包过日子还是可以活下去。因为他事实上他是把钱拿去买鞋子、衣服，没有用在他应该用的生活上，所以他必须要承受自己所做出来的决定。我一向不去干涉孩子们想要过什么样的日子，因为我觉得人生是自己去选择，不是我帮他们做选择。所以当我老大读完，其实他成绩都一向很好。他在读阳明高中的时候，他问我说，他可不可以去读开南大学？当时也蛮错愕，我说为什么要读开南大学？因为他不想去离家太远。说好，如果开南大学只是他一个过程，并不是你还要再往上读的话，那任何一个学校都没有关系。所以他就选择读开南大学，然后就开南大学毕业后推甄到师大硕士，所以他现在师大硕士也毕业了。那我是觉得说，孩子的决定是很重要，父母不要太多的去干预他。那我们老二，其实我会一直到我有能力在社会上从事一些公益活动的时候，其实是因为我们家老二，
老二其实是让我在目前为止还算我最担心的一个小孩，因为他也算弱势团体的一组啦。他是一个算是生长迟缓的小孩。那他刚开始我们并不了解这孩子是生长迟缓，我只是觉得说为什么姐姐这么聪明，她所有的都跟不上。后来才发现，到国中的时候，我们才知道这孩子，因为以前其实资讯并不是很通透，我们并不了解什么叫做迟缓儿，什么叫慢飞天使。而且我又跟他爸爸是忙于在工作，就把他交给奶奶在照顾。那我婆婆呢，都只有我们一直要带他去看医生，婆婆就说大架给晚题，所以我们就不了解什么叫大架给晚题，所以就这样子错过了孩子该医治的黄金期。那等到他国中，我就想，因为他国小读普通班很辛苦，那每次都是常常会被同学欺负。后来到国中的时候，我们就跟学校沟通。我记得欺负他的不只有学生，连他读1年级的时候，老师都看不起。我去跟老师沟通，他状况不是很优的时候，他们老师当场跟我说：“哦，没有关系呀，我们班那个天兵又不止他一个。”其实我当时听了，我真的是很生气，而且我毅然就跟我老公说，我要让他重读1年级。可是，在当时国小并不就是它是义务教育，你是不可以重读的。可是我就直接跑去学校，跟校长直接找校长跟他沟通说，我孩子不够聪明，所以我希望他能够给他这个机会重读1年级，我就多方去争取。后来我也提了一些医疗证明给学校，后来他就同意说好，让他重读。在重读的时候，他才遇到一个真的很好的老师，对他很好，对这种弱势族群的小孩真的很关心。也因为这样子，他一直开始才稍微能够恢复正常的教学，就让他读志愿班。那到了高中也是，所以一路上其实他高中毕业是领县长奖毕业。因为我一直觉得说，我错过了孩子的黄金期，可是我不能再错过他后来的人生。我一直努力的去，靠社会的资源，我一直去把他教导，让他能够成为说，将来不要被社会养。就像我们现在协会很多人，并都是靠自己，不是说在被社会来去供养的人。我希望他成为有用的人。所以在他读高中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像姐姐这样去打工，可是我就训练他在这方面，就是负责全家人煮饭、买菜。其实他是在数学智力方面有问题，并不能够说理解数字。他到现在，你问他，他已经入社会27岁，你突然问他5+8多少，他不会，他叫不出来。所以说他没有数字概念，可是他在其他方面是很正常的小孩。那我就只能说，尽量的就是让他去买菜。那找的钱多少，其实有时候他也搞不清楚。我说没关系，你就去买。你1次2次错了，人家不会每一次都错，所以他现在也渐渐的会去说高中的时候他就比较对数字真的一点概念没有，不过现在就好，已经状况也好很多。那他会去，全家人现在就是会煮菜的，然后会做家事的。其实反而是3个女儿里面只有老二，只有这个迟缓儿是最能干，所以他们每次都问我们家老二说，这个要怎么煮，那个要怎么煮。因为我希望他将来还是可以结婚生子嫁人。那在这方面，我只能把他训练成为一个好的家庭主妇。他没有办法再说赚很多钱去帮老公，但至少他能够把这个家顾好。那再来就是就是老三也是让我一个蛮头痛的一个小孩。当年我们花太多心思在老二身上，结果就忽略了老三。结果我们老三他是
国中开始，可能交到了坏同学，那他就变得没办法跟父母沟通。我为了他几乎学校，国中慈文国中3年，他大概去一半时间吧，一半时间在外面混。然后我也在上班，我也没办法天天抓着他。补习班也跟我说，他都没来。后来我就决定让他自己去体会他的人生。然后因为我已经到没办法跟他做一个沟通，可是孩子真的是有他自己成长的一个过程啊。我很幸运，说我跟我先生一直用一个很开明的态度去对待这个小孩。我一直跟他说，你只要觉得你的日子过得是对得起你自己，我们不会去做你太多干涉。其实他在国中就开始抽烟，然后常常被抓到，不是记警告就是记小过，想不去就不去，然后有时候还离家出走，所以到最后我就觉得说，我们已经没办法再去跟他沟通，但是我也不会因为这样说把孩子逼着一定要锁在我的身边，因为我会担心他会想不开，因为现在太多小孩实在是没办法去疏解自己的时候，他会想不开，所以我让他尽量的去过他想过的日子，因为毕竟我们读书又不是一辈子一定要读书，所以我就让他说好，你不去学校，那你就不去。可是到了他想开的时候，他居然在国三下半年，国三剩半年，他跟我说：“妈妈，我要去补习。”我说：“你去补习哦？”我说：“好啊，你要补习就去补习啊。”其实我心里在想说，有用吗？剩半年，你玩了2年半，补习干什么？他就说他要补习。我让他补，结果他既然在利用半年时间考上了私立桃园的新兴高中。其实新兴高中当年分数并不低，它算是私立学校里面还不错的学校。结果读了1年新兴高中，因为我们家小孩都还蛮有主见的，他就跟我说：“妈妈，我不想读普通高中，我想考新生附校。”然后就心里想，考得上吗？怎么又想要考附校？好，他就因为转学考比正常升学考还蛮难的，他又去考新兴附校，结果居然还是前3名入围。好，就又开始去读新兴附校，读到专科。其实，在读专科也蛮混的啦。反正我就觉得他读书一向都很开心的读他自己的书啦，也不会管学校的制度。到了专科快毕业的时候，他又跑来跟我说：“妈妈，我想去考职业军人。”把我吓死了，因为我觉得职业军人呢，你要是做不到3天，我可能要拿钱去赔给国家。他又说他要，那我又不想去阻止他的想法。我说好，你想做，那就去啊。结果他真的又去考上职业军人，那是一个对我来讲，这个孩子是一个蛮天差地的一个表现，从一个很生活不受拘束，要到全部生活受拘束的一个环境差异来讲，我一直很庆幸我自己的。我自己真的是没有办法去想象说他能够现在是当一个中规中矩的军人，而且是几乎是1到5，全部都在军营里面受那种长官们严格的训练啊，然后长官们就是你只能回答 yes 不能说 no 的一个环境下，所以我觉得说父母的想法真的。有时候不能太局限，让孩子走什么路，因为你要的生活不是他要的，所以我一直很庆幸，说我当年没有严格的把他抓到学校，叫他坐在那里上课，然后不准他做任何事情，所以他现在也很开心的，终于找到他的一份蛮优质的工作，军人还算是个蛮优质的工作，然后。
我们家最剩下就是最小弟弟是现在还高一，那我也是从不要求他的课业，我是尽量告诉他说，你语文是最要学的，所以我让他学西班牙语。那我也是主要就是让他去西班牙这样子让他过他自己想过的岁月。可是我们做父母，其实我是一向不把我们自己生活上的问题，比如说我们不管我说我们有没有钱支付他们做任何活动，我一向不会把这些问题丢给孩子，我只希望说他们能够自己独立自主。那我很感谢说，因为弟弟要读慈文国中，也因为老三变坏，所以我当年就辞掉了。在98年，为了弟弟要读国中，我辞掉我的工作。所以我，当年98年离开宏基的时候，弟弟上课，我就开始去学习各个才艺。我学化妆，然后我也拿到美容笔照。那我也去学寿险业，我也拿到寿险业，也考了寿险业的证照，然后也去一些，因为我一直不知道我该走什么样的人生的第二春，可是我必须说，这个第二春不能说妨碍到我照当时离职的这个初衷，我要把孩子在国中这3年，剩弟弟这国中3年，我必须要陪在他身边，把他看好。那后来一直陆陆续学了很多才艺之后，我就学了我的手工皂。那我手工皂在这方面我也很开心，说，我一直还蛮喜欢的。那加上我有这方面的还算蛮天分的，所以也考了证照，然后我也把自己开了一个工作室。那我也在目前来讲，我也是教了一些学生，然后还蛮开心的过这样的一个岁月啦。那第二个人生的目标是希望说，能够回馈在这个社会上更多一点，是因为我的老二算是弱势族群，那在他的周边有很多人帮他，现在在上班，也是因为有很多社会人士愿意帮他，让他到电子公司。那我开工作室，我的愿望也是希望说，我能够帮助很多人能够有第二专长，能够自己以后可以独立去做个小生意，或者说自己可以再帮助更多能够需要被帮助的人。